据路透社报道，克里姆林宫当地时间12日表示，俄罗斯总统普京对中国的访问已提上日程，并补充说，现在是巩固两国紧密关系的良好时机。报道称，俄总统新闻秘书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，普京的访华日期将在最终确定后公布。现在维持中俄双边关系高速发展恰逢其时，具体日期将另行商定并通知你们。对话将在各个层面继续进行，佩斯科夫说。报道还称，佩斯科夫透露，预计在此次北京之行中，两国领导人将重点讨论双边经贸合作和全球问题。佩斯科夫认为，基于莫斯科和北京看待国际关系本质的相似点，我们非常希望能进行深入探讨，最重要的是开展建设性的互动。在12日举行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，有记者提问，俄罗斯前驻华大使杰尼索夫表示，中方已邀请俄罗斯总统普京于今年10月访华，并出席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，中方能否证实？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就此作出回应。汪文斌表示，第三届一带一路国际合作高峰论坛将于今年举行，中方正就此同一带一路合作伙伴保持沟通。